大家好，我们在巴西北部亚马逊大区，今天带大家看一下我们这非常著名的这个亚马逊的森林的保护区。在这个地方占地有1万平方公里，相当于纽约整个市那么大。在1993年，政府出资建了一个这个栈道，可以供游人散步或者是骑自行车。然后这个骑自行车这个道有8公里。现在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吧，走。我们现在进到公园的这个里头，这是一个休息处，也是一个入口。看这面的环境是这样的，就是有咖啡馆，可以买点水，然后再往这边走就是公园了。我们现在打算去租自行车，好吧？那我们走吧。我们在这儿租了一个车，这个单人的车是10块钱1小时，这种家庭的是30雷1小时。然后这是我们的这个森林公园，这个栈道是这个样子的，可以往前骑。我们租好了一个车，还有一个司机。走吧，开始我们的这个森林公园之行。我们已经骑上了这个自行车了，就是这种3轮的吧，感觉稍微有点慢，不过也还行，有个棚子不太晒。我们开始骑了。平常的时候，这边很多树上会有一些小猴子呀，有那个树懒啊之类的。不知道今天的运气怎么样，能不能看上。然后今天因为是工作日，所以人非常少，基本看不到什么自行车。然后进这个园的时候，要每个人测体温、喷酒精，然后刚才租车的时候也把这个车彻底的消毒了一遍，告诉我们的怎么骑这个车。然后这边的服务还是不错的，然后现在也空气非常好。好了，我们开始骑了。看这块还有一个可以吃饭的地儿，然后我们走到了第2个阶段，前面是有一片湖，特别大的一片湖，然后我们可以骑过去。还好有这个阳棚，要不然的话会很晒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湖是什么样子。上次我们来的时候，在这个饭店里吃了1次饭，然后就是它有一个瞭望台，可以看到这边湖，然后有特别多的鸟来回飞，自然景观很好。我们看看这个湖上面种了很多植物，不太一样，只有1人多高的这种植物。然后前面就是湖。我们出来的有点晚了，他们好多都要回了，一般都是6点多钟来。那个时候呢，早上特别凉快，然后可以骑车呀、跑步啊，锻炼身体。然后到这个9点多钟、10点多钟就基本就要往回走了。在这边可以看到这个湖了，这个湖还是很大的，很大一片。然后他们有的时候可以走那种林间的那个小道，但是那小道是必须有导游你才可以走，因为里头会有一些野生动物啊，然后可能会有蛇啊什么的，需要有导游带着你一起去。很好，我们继续吧。我们现在骑到了这个尽头，然后是一个休息的地方，然后它有很多的这个凉亭，这边可以一直看到这个河的这个景色，挺好的。然后我们选择在这面坐一下，这边凉亭还挺大的。然后这边有一个阴凉的地方，要了2杯现榨的果汁，一个绿的，一个红的。好，我们休息一下，看看这边的树，这个植物，哇，这都是亚马逊的这个森林的这个特色，只有这边能看到的。这树都特别高，然后这边有小亭子，可以休息乘凉。然后这些都是树，看前面这个河的这个景色特别美。这个武丁盖的这个森林公园的这个河是我们整个城市的这个饮水源，就是我们平常喝的这些水都是这个亚马逊里的这种泉水，是这种淡水，很好。这个休息地方的景色也不错。然后这边有商店，然后竟然可以卖那个冰淇淋，可以在这吃一个冰淇淋，是一个休闲的很好的场所。这个湖的景色特别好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湖，
刚才出来这个车这面太晒了，热的不行了。然后我推车跑了好久，但我觉得太傻了，我觉得还是得坐上车，不能推着车跑了。好了，我们走吧。我们今天基本就逛完了，要出来了。这块还有一个小荷花，哇，这边的这个在这个森林公园里，这个空气特别好啊，这个景色很好。我们要了那个导游的电话，下一次的话可以和导游约一下，去那个森林里头逛逛，看看这个野生的这个森林的景色。好，希望大家喜欢我们的视频，点赞订阅哦。